四川汶川大地震一周年，多个灾区有悼念仪式。昂坪缆车蓝索位置有偏差，要暂停服务，下周会重开。世卫话新型流感未喺北美以外地区大规模人传人，古巴有确诊个案。欢迎收看十二点半新闻。汶川地震一周年，内地同香港都有悼念活动。昂坪缆车有缆索位置出现偏差，要停驶。龚如心遗产案第二日聆讯。各位，汶川大地震一周年，影秀镇下就会有大型悼念活动，有多个人朝早就开始拜祭遇难的亲人。一对住在都江堰的家长质疑校舍是豆腐渣工程，累死个仔，但在地震一周年，他们被公安带走，不能够参加悼念。龚如心遗产案继续审讯，陈振聪被指曾经进行风水仪式，获得龚如心给了20亿元作为报酬。各位详细新闻内容，新闻报道完啦，再会。稍后请收看天气报告和经济快讯，再会。